大家好，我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。因应春节返乡需求，指挥中心启动春节期间入境检疫专案，提供三大方案供民众选择。提醒您，无论选择哪一种检疫方案，均请确实遵守防疫规范，并请配合相关筛检措施。特别提醒选择10+4或7+7方案的民众，返家居家检疫期间以一人一户为原则，同屋内如有其他同住者、同住者需完整接种疫苗满14天，且不可与居检者同处共食，并请遵守指挥中心防疫规定。让我们一起努力遵守检疫规范，守护台湾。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，高兴今天又来到了我们这个股市之报。那我想呢，这个今天是拜二、一天一天、拜一拜二、希望大家跟拜五都会当赚大钱、所以呢，陈老师这个每个礼拜、总是礼拜一、我们希望能够怎么样、赶快布局好、到礼拜五希望大家都能够赚到钱、这样就是一直的大礼拜拢赶快，大礼拜拢做赶快代志，对吧？因为咱这股票的物件，不是公务人员吼，有通这领，逐工会使逐个月吼领钱，对，要自己想办法。那当然，我常跟大家谈说，这个行情呢、基本上就是第一个，资金它不予匮乏嘛，我还是再三强调。那另外一个的话呢，到年底啊，每次几乎到年底，那几乎就是啊，大家都很欢喜嘛。对不对？放烟火啊，对不对？跨年啊，接下来就是又是农历年，所以说基本上每次到了年底，那基本上啊，大部分这个行情都是很热络的啦。因为什么？因为第一个大概就想说，我也是要过年嘛，那政府有这心嘛，对不对？要让大家这个好过个好年啊，对不对？那当然这个就是一个，对不对？那台湾外境共轨就是一个宝岛啊，所以说其实。我陈老师常跟大家谈到，就是说全世界说真的，你用赚钱，对，绝对无台湾好谈的，这是我个人认为。你说中国大陆对不对？有的人赚很多，但是这个要付出代价的，是不是？这个美国就不用讲了，美国是就是那种像对马斯克、贝佐斯这种对不对大富豪，一般美国人我相信应该是很难的。应该不容易，对不对？那你说这个台湾啊，我相信这个是很好的机会啦、那当然这个行情我一直一而再再而三的跟大家讲，就是说第一个各类的股票它都有轮动，因为这一次的再上来要挑战18000，它跟之前18000是截然不同的、当时你几乎只有买航运三雄才能赚钱，那这一次刚好相反，你只要不买航运三雄都能赚钱哦、所以其实股票市场里面它很微妙，你有没有觉得它很微妙？上次的18000量攻到5000-6000亿，对不对？你几乎你没有买航运三雄都几乎赚不到钱，上一波，那这一次的要攻18000量是缩的，几乎一半而已，才2500，大概到3000亿这样的量。那这一次攻18000是怎么样？你大概只要没有买航运三雄都赚钱，很多其他乱七八糟的。那这一次你就要记得了，它分散了。所以分散是什么意思？上一次是啊要很大量的那种才能赚得到钱，这一次刚好相反了，供18000是怎么样？量缩到2500，那量缩到2500的话，甚至更少的话，那你会发觉到这一波的行情里面怎么样？量越少的可能赚越多，有的标股那一标起来啊。虽然你看到量不大，但是那个对不对？对吧？大力光嘛，它冷清丢了，就是你看最近大力光一直上，我早就跟你讲，大力光跟玉金光有想象空间，有没有？我有讲过。可是你相对你看到很多的高价的 IC 设计，大力光在走的时候，
啊，这个郁金光在走的时候，相对了很多的一些高价的 IC 设计，最近反而怎么样下来了嘛？这就是怎么样？这就是怎么样排挤嘛？这就排挤。所以你看看，你也不要小看大力光，对不对？大力光风云再起啊，大力光慢慢起来。那我跟你谈到过，郁金光也是怎么样，想象空间无限大，那郁金光也上来，所以接下来你就知道该怎么做啦。比如说亚光啦、啊、阳明光哦，我只是简单的跟大家透露点风声啦，你就注意了。那当然在这个行情里面，当然不要去追高啦。比如说啊，你最这今天看到说、大力光很强，你今天看到这个郁金光很强，当然你不见得今天要追，你等它拉回来就可以买了嘛。哦，你等它拉回来就可以，所以我就跟你讲，光这一块一定是怎么样，一定很重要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说句实在话，大力光它能够忍受多久，对不对？很多人给了一点光，大力光瓦败都瓦败，反而它这样，对。那当然，我常跟大家讲，这就是你要去注意到的很多的妹妹嘎嘎。所以这一次的攻18000跟上一次截然不同，上一次几乎就是航运三雄啊，其他的不要说大力光了，那规个点珠光都嘛一类的。那这一次你看反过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就是个现象，大力光、郁金光还有什么？还有包括什么？什么先进光呢？这我也跟你讲很久了，先进光有没有？先进光，你看这一波，你看啊、哦，它也涨了很多了啊、哦，它也涨了。你看这个今天就过了新高了，今天等于是过了新高了。有没有过了新高？哦，所以像这过了新高了，你就要注意了，你就要注意了。所以说，股票市场里面，我常常是常跟大家讲，股票会涨是没有错，你要在低档布局啊。对，就像这两天呢，当然大家都很热这个 ，Oh my God！ 但是我就跟你讲嘛，200以上给人家赚嘛，200以上给人家赚来听下。所以我以前我跟你谈到过，就是说当时以前跟你。那时候以前最早以前跟你讲那个万海长隆阳明，我说万海300块以上，你叫你就和连爷爷谈呐，对不？咱要100块，咱今讲实在，万海300块三杯啊，对不？后面免算啊，和人谈，对不？我讲长隆阳明，60-70块跟你讲呢，长隆阳明呢，我说我不会跟你谈很多基本面，有什么全世界塞港啊，现在货运的怎么不要讲那个，讲那个说的狼一点吐了一点吐了什么的，哎，我都跟你讲200块以上的，我们就赚到199嘛，阳明长隆200块以上给人家赚嘛，对不对？红海，我这话万海不是红海，万海300块以上我们给连爷爷去赚嘛，反正都地保帮的嘛，对不对？陈董是不是啊？你去谈就好啊，我谈个300块就好啊，我早就讲了。所以你一直在那边跟人家谈说，哦，航运很好，航运的 EPS 很高，航运的，你看对吧？三百起，掉个300起，蛮快就落来。当然不是说我今天跟你谈什么，我今天跟你谈说一样的 ，Oh my God 是一样的道理嘛 ，Oh my God 是一样的道理。那今天为什么开始涨了什么光学了？大力光也上来了，阳明这个郁金光也上来了，对不对？先进光也上来，你要去注意到什么很多现象。这个都是你要去注意到的，因为一套资金怎么样，它势必，尤其现在量又越来，现在的量已经不是上一次的18000，是5000亿哦，现在量是怎样，那剩2-3千亿而已，对，剩2-3千亿而已，所以你要注意到这些量比较怎么样，偏小的股票，量，然后要偏小，懂的意思吗？量要偏小，所以你看看什么叫量偏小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意义大涨，安稳一生。陈老师啊，生技类股不能买。我说哪有什么叫生技类股不能买？拉近一点，意义大涨，很容易涨哦，而且怎么样，安稳一生，对不？你看昨天涨停，对不对？昨天涨停，对不对？昨天涨停，你看看，是不是？你看今天又涨停，来拉近一点，你看多少钱了？90元呐、啊，高涨好啊，对哦，吼，已经安尼啊。你看为什么股本小嘛？啊，今年赚30块，那也袂起。所以我跟你讲嘛，今年你看赚30块，为什么不会涨？那一样的、啊，一样的、啊。我跟你谈这个10月15号的时候，83块钱，83块啊。10月10号，我不是跟你讲嘛，两位数，先看到1XX，再看2XX，有没有跟你讲？二以上，我最爱跟你讲，二以上给人家赚嘛，二以上就给人家赚。我当时跟你讲，通家的继承者 ，Oh my God！ 你看当时83块，那在83块的时候，10月15号在83块的时候。10月15号在83块的时候 ，Oh my God， 有没有量？没有量啊！你有没有发觉到整个最近的行情里面，真的很会飙的都是一些怎么样量偏低的？你看看这个易安，你看看对不对？来拉近一点，你看，张马几千丢你啊？今天你准五百丢，
你看它会涨到哪里去啊？那你看它会涨到哪里去啊？曾老师啊，我在这边都卖掉了。我今天早上在讲一句话，曾老师啊，我这边都卖光光了啊！你完了，我不要抖啊！啊，我这样没办法了。曾老师啊，我这边全部都卖光了。哦，易安，你看易安今年赚30块啊！你看看今年赚30块，今年你看看有没有看到？今年赚30块，我说这为什么不能买？哎，很多电子股还赚不到3块，已经飙到哪里去了？哎，很多电子股已经赚不到3块，你知道飙到哪里去了吗？他赚30块，他赚30块的话，说真的，他虽然不是电子股，但是为什么不能买了？对不对？他为什么不能买呢？你看昨天才1000张，你们看今天怎么样？已经怎么样？剩500张还涨停，剩500张还涨停。那很多人在这边全部被洗掉了，那为什么被洗掉？那为什么被洗掉？镜头拉远一点没关系。哎，为什么被洗掉？为什么被洗掉？依然，为什么被洗掉？我已经跟你讲了嘛，拉近一点。6499嘛，对哦，为什么被洗掉？为什么用洗去？哪会用洗去？啊，开始进行到 Oh my God， 不是同款意思，83块叫你买，唔买啊，对不？也去了。所以我陈老师常跟你讲，这就是个概念，你的概念在哪里？你有没有很清楚？对不？大力光大家不爱，我咪叫你也塞买啊。玉金光有没有跟你讲，大家不爱，我也塞买啊。我早就跟他讲 ，IC 设计有几千块啊，你个一年买买，是好的。对吧？所以很多都就在那个340块的望海，对，很好，好啊，340了哎。所以我就跟你讲 ，Oh my god， 好吧 ，Oh my god， 很好啊，200了嘛，200就给人家赚了嘛。那我们回过头来买什么？回过头来再买什么？再买什么？回过头来再买什么？没有量啊，没有量，你慢慢看，以后就有量了，以后就有量了啦，以后等到有一天就有量了。为什么？他今年赚30块啊。那为什么要在这边呢？这摆明了嘛，我今年就是赚30块嘛。那很多电子股还赚不到3块嘞，已经飙了，赚30块，赚30块哎！你可现在知呀？你知道今天如果是电子股里面赚30块，今天股价多少？3000呢？你知道今天电子股如果是 EPS 有到30块的，你知道他今天电如果再换到电子股，你知道他是多少钱吗？3000元呢，股价都是3000块的。大力光给你探话钱嘛，他也才30元而已吧。有吗？可能没有、哦。大力光人这是买2000瓦够啊，对不？30元呢，还没去，对不？你管他业内业外不都一样吗？你看，而且股本又小，股本又小，对不对？所以我陈老师常跟大家谈这观念，你有没有嘛？你今天老是自己在那边想着想着，我要买什么？当然，我陈老师常常讲，我不是说我今天爱不爱买台积电的问题嘛。今天大部分人都回来过台大力光了嘛。为什么涨就看到它了吧？不涨，大家敢美敢被敢屌敢被我烂嘛？大力光卖对不？玉金光卖，我就早就跟你讲，玉金光、大力光很有想象空间嘛？为什么很低了嘛？很低了啊，对不对 ？Oh my god， 83块好不好啊？你今个200块 ，Oh my god， 哪会好？对不？今仔你讲实在万海对不对？50块好啊？你今个340的万海敢会好？所以你不要一直的着重在基本面。基本面再好，涨到天上了就不好了嘛。基本面再好，涨到了天上了就不好啦、啊。为什么？观念要清楚。那他为什么？来啦，90块贵不贵？90块贵不贵？怎么会贵呢？他今年赚30块，他90块怎么会贵呢？这如果是放在电子股里面，它怎么贵？我早就跟你讲，这个会涨啊，意义大涨，安稳一生，有没有人信？没有人信嘛，一样的嘛。我之前跟你讲 ，Oh my god， 83块的时候有没有人信？没有信啊。我说今天到200了，你看我是不是吐到200？真的就到200，200以上，我有没有在画？没有了嘛。安尼有够啊，咱83块今天做到200，安尼阁无够，涨199呢。我陈老师跟你谈的是不是一个很简单的道理？今天股票说真的，今天涨，今天为什么涨？因为昨天跌嘛，昨天跌多少？昨天跌130嘛，昨天跌140，今天就非得要补上这缺口嘛。政府就是这样子嘛。那明天呢？明天各凭本事了嘛，对不对？那反正政府就是这样做嘛。哎呦，小英华裔啊，涨，小英华裔涨啊，是王力宏的代志呢。那个霸气点，对，我今仔日财政部长就好气到安怎霸气嘛？政府就立立起啊嘛，政府。欸、说真的，我是觉得我们直接该立法了，政府是不能随便买股票的，犯法。可是我们台湾没有这一条法律，你知道吧？所以财政部长、哦、就是为所欲为，get away get away get away。
其实政府的基金八大行库是不能买股票的，但是台湾政府是全世界各一百股票的政府，所以你看为什么这么多人要来当总统、哦、你说护盘护盘跟买股票炒股是差在哪里？我不懂。护盘跟炒股是差在哪里？你懂不懂这个道理？你有没有听得懂护盘跟炒股有没有差别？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这个？哦，我们政府是在护盘哦，我们不是炒股啊？那你告诉我护盘跟炒股差在哪里？有没有人可以解释这个东西？没有人可以解释吗？没有人可以解释这个问题吧？哈、哦，护盘跟炒股是不是差在哪里？哦，不是哦，护盘是我们只是不让它跌哦，不让它跌。那应该是跌很多了才要护盘嘛，比如说今天已经跌到了6000点、5000点以下，那叫护盘。哎，今天你是满倍你在护啥盘？哦，这个是很怪的现象。所以台湾的政府就是怎样，它可以怎么样？它可以护盘。护盘跟炒股有什么差？涨了百几点，今天落爱好给你啊，政府给了给了给了。所以我就跟你讲，政府一定让大家很 happy 啊，因为票都在这里啊。哦，说真的，现在政府说你真的看不出来内政外交。经济都不好、哦、只有炒股很好，所以你看到你看到民进党就说这几年来其实都不好啦、啊、大家这样对吧，很多行业几乎你去看那个东区，你知道台北东区啊，科比哥在那边自得其乐，整条都是猪耶、欸、店面啊没人看得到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们经济也不好，内政也不好，外交也不好，然后治安也不好，什么都不好，就炒股。那我就跟你讲，就是说这个就是政府唯一剩下的，所以他更会拉了，他一定要拉了。所以我就认为应该是、欸、月底之前会让你看到18000、啊、反正我们就跟着赚。我跟你讲，你现在不做股票你赚不到钱，相信我，没有行业好的，没有一个行业好，你相信我，多减买一些政府在护盘，政府咧，袂使讲炒股，政府咧护盘，哦，在护盘，怕它跌啊，怕它跌跟炒上去是不一样的哦，怕它跌跟炒上去是不一样，其实就是炒嘛，不就是炒嘛，对不对？哦、所以我最好就常常跟你讲说，对不对？就像那个王力宏，你看他离婚，对他老婆说，哎、欸，我要抚养三个小孩，所以我要钱，要几亿。那这要几亿是说他要用呢，还是要为了小孩？是你认为是差在哪里？哦，对不对？王力宏说：“哎、欸，现在离婚啊，也跟他爱影集，然后要抚养小孩，所以他要几亿，对不对？”那政府也说：“我要护盘啊。”那护盘跟炒作是差在哪里？我这样讲就懂了。啊、王力宏赢不公，我要照顾小孩，说我要几亿，哦。这个世界上我跟你讲啊，男生跟女生吵架齁，就跟他掐个狼拢掉，永远是女的对，我不会骗你，所以不要，男生就要忍一忍，这狼如果弄到车齁，你说是车对还是狼丢？政府这警察来听说、啊、你这车不对啊，没有，那狼照顾来弄我呢，来撞我，怎么可能，人怎么可能来撞车？所以一定是判给什么，一定是人赢嘛。所以在这个世界的社会观感，就女生跟男生只要一有问题、哦、一定是女生对，绝对不会是男生对。所以咱做查甫人吼、哦，爱较忍的啊，啊无法度啊，哦，你要跟女的很难啊，谁对谁错谁知道，对不对？罗生门嘛，哦，所以这世界也是一样啊。有些男生说，哎，我吼、哦，我要平等。男生哪有平等？是应该女生比较那个吧，她比较得到大家的那个，对不对？男生都是很不好了，都很不好。哦、那我就跟你讲说这个 ，Oh my God，Oh my God， 对不对？就你不用再追了，你等他拉回来再说了啦。哈、哦，那这易安你看看也是嘛，因为他怎么样？因为他今年是赚30块，因为你最后你还是回归到基本面啊，30块易安。我照照的跟你讲啊，有没有？你看看，不止这个吧？你看看这个优群啊，波浪妹妹弄碎掉，优秀第一群体之王。不要，我那时候介绍11月2号没人买啊。今天你看，哎呦，这又创新高了。来，阿姐，优群137，你看优群啊，优群波浪妹现在创新高。所以陈老师跟你谈了很多的东西很重要，
哦，麻烦今天大家打电话进来，我给大家杀鸡勾票。我陈老师，我不跟你废话了，因为股票市场里面看人做。你今天你愿意打进来，各位投资朋友，我恭喜，我真的恭喜你啊！三只股票，我陈老师常跟大家讲，就是说我给大家的东西，我跟你讲，没量没价没人爱，人家是有量有价有人爱，我给你的叫做没量没价没人爱，没量没价的没人爱啊。但是我这个股票以后就是很多人爱啦，没人爱啊，三只。你今天看到强的没有用啦，你追没有用啦，我今天给大家三只电子股，没量没价没人爱。什么叫没量没价没人爱？对，之前买也是没量没价，今天就有人爱买啦。我之前买一天才200张，我之前买的时候90块呢，我不跟你讲嘛，你那威盛宏达店卖一卖，赶快来买优群嘛。陈老师啊，我不爱优群。我说你什么叫不爱优群？你听我的就没错，3217嘛，安尼个给给你优秀第一群体之王，给你打呢，没人买啊，没人认同，哎、欸，没人认同，你今天就知啊。一张嘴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意义大涨，安稳一生都有给你，都有都有给你暗示啊，有没有？优秀第一群体之王，今天陈老师给大家这一支股票，给我看好了，赢很大，3693赢很大，把它记住了。音很大，哎，我陈老师讲话没人。有一天我跟你讲，这个变成了、啊，哎，我讲话，你只要记住这个东西，明日最亮的。我讲话人家不会信的，你知道吗？我讲话人家不会信的。这一只股票，一倍、两倍还是三倍？永远记住我讲的话，83块的 Oh my God 到200块几倍。90块的优群到今天140了，我再讲一遍哦，义安到今天90块了，70块买的，有没有量？没量没价啊，没人爱啊，没量没价没人爱啊，没量没价没人爱啊，照涨啊，对不对？优群，优群没人爱。优群没人爱啊 ，Oh my God， 没人爱 ，Oh my God， 被打三空没人爱，83块没人爱，那我就今天跟大家讲嘛，没人爱，但是你给他记住了，赢很大，记住这个几个字，赢很大，你以后你就知道了，反正我这边给你几个啦，你到时候我跟你讲，你就记住了这几个东西。你现在哦，你一定要找这样的东西的。你现在一定要找这个东西，以后你会印证我这个了。明日最亮的叉叉叉，明日最亮的叉叉叉。今天打电话进来，我跟大家再谈一遍。你现在你要去找有量有价有人爱，有一天它会变成没人爱。你今天要去找没量没价没人爱的杀鸡股票，麻烦你等下打电话进来，把它打到爆。我陈老师要你今天这一通电话打进来，我一定要让你赢，我一定要让你赢，要不然我叫你打电话进来干嘛？你等下把它打到爆，等下电话把它打到爆，有没有听到？我们下个阶段再回来。2022荣耀回归，就看第四季888长虹专案，让您信心十足，一路长虹。长虹专线02-8511-3366，02-8511-3366，鼎业投顾。Live 直播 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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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ive 直播。来不及，来不及，定金上线。上线
是孤独的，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。静心思考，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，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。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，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。鼎业投顾全心照顾，02-8511-3366。全球财经台除了家中有线电视之外，您还可以这么做：网络影音平台 YouTube， 能上网就能看，而且免费。改变收视习惯，就从全球财经台开始。各位投资朋友，这一波到年底要不要赚钱？这一波到年底，你问自己要不要赚钱？你敢问家己，我要赚钱不？先把它打进来。没量没价没人爱，有一天没量没人没价没人爱是要让你赚3倍。你今天去买有量有价有人爱，我跟你讲，你小心套牢。今天给我打电话进来，打到爆，没量没价没人爱。我趁老师跟你讲的股票，你一定要注意，小心后面，记住了，小心后面，各位赢很大，谢谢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